农地遭划竹科三期工业地境40年，农民怒吼有机认证过不了关。政府应该是要认真来思考来解决我们的困境才对，而不是说一拖再拖，因为这个已经延宕了39年了。那我们这个区域呢，其实在民国67年就被划定竹科三期的特定区。那相对从那个时候开始呢，我们的所有的房舍都是限建，然后不能盖农舍，也不能盖仓库，一直到现在。那相对我们农地的使用土地使用区分也被划定为工业用地，到现在也没有把它改回到原来的农牧用地。我要做精致农业的有机。从事有机农业的话的审查的程序，第一关就会被打回票，因为它的地目是工业用地，在农作物里面放少许的，其实它可以降低土壤里很多病虫害。过着淳朴生活的范时明，祖传采用无毒耕种，种出来的各式蔬果都是天然甘甜。哇，真甜！这就是我们用无毒栽种的香蕉园里面的香蕉，一个月之后采回家里，大概在家里再放一个礼拜就可以吃了。不止蔬果，芋头、地瓜、白萝卜更是品质挂保证，但就是卡在有机认证这关。以无毒的萝卜来讲的话，我们无毒了大概一斤只能卖到30到50，可是有机的它可以从最少就是60到100。被划为工业用地39年，始终打不进有机市场，让范时明困扰数十年。我们农民不可能去盖工业厂房嘛，那我们要的就是我刚刚讲的，就是恢复到原来我们的农业使用区分，让我们可以去做有机的认证，这才是一个正途嘛。你看那个瓦，经过台风被打掉以后，根本我没办法修。祖父留下来的房子到现在靠地下水过活，范时明委屈地说自己根本是二等公民。这边天然瓦斯跟自来水的普及率其实不到2%，这个就是地下水从水塔引进来的水。还有人用网络霸凌我说，很庆幸你还可以喝到地下水，我还喝不到，你看这多悲哀。我是没有自来水才要去喝地下水，假如我今天有自来水，我为什么要喝地下水？没有自来水可以饮用，现代人很难想象的烧柴生活更是家常便饭。50%烧柴，50%是用桶装瓦斯，那是非常不方便。基础建设全停在50年代，不止农舍无法盖，房子不够住也不能盖，因为会变成违建。那甚至更离谱的是，包括要建一个资材式的仓库，包括堆放农机跟肥料的也不行，那很多东西都被限制住了，所以非常的不合理。1987年，这里240多公顷被划进竹科三期，变更为工业用地，政府准备征收开发，但却因各式原因停摆，让这块土地冻结多年。给我们街坊看一下。2019年10月，多名地主手拿地契向监察委员陈情，范时明的情形并非单一个案。请问，我们的青春被耗损38年，严格讲起来，我是可以要求国家赔偿。我赞成去向征收，可是去向征收完，我不要建地，我也不要住宅区，我也不要商业区，我还是要继续要配回原来的农地。不是直接解编成农地即可，层层法令关卡也让这块地的处境尴尬了将近40年。都市计划发布实施之后，没有叫做解编成原分区，因为原来是非都市土地嘛，那你已经变更成都市计划范围内土地，目前国内的法令没有叫做都市计划范围内的土地发布实施之后再变更成所谓的非都市土地。政府澄清中间经过精省法规转换期，因此时间才会拉这么长，强调计划会随民意调整，并非故意拖延。但也在同个地方种植曾拿下全国10大经典毫米的新竹农民庄正登，对于这件事情却有不同看法。你要想想，赞同的人是不是百分之多少已经不住在这边的，只为了
能够变卖。我们产教班的班员有的取得有机认证，也是在园区班级内，他赞成开发的，所以他对农业的议题关心度根本就不够，所以他哪会了解这些问题？针对土地征收部分来讲的话，会更为严谨一点，好，它符合公益性、必要性、比例原则部分，因为土地征收是涉及到这个人民的这个财产权。专家也认为，大片土地征收确实需要时间，但地主认为39年已经影响生计和生活权益。突发中心希望政府一定要重视这个问题，不能再拖下去了。新竹报道。